那么这个因缘就定了。所以呢，咱过去这个自古以来，就是规传这个本体，思想呢，就是这个本性。但是就讲咱这个发展这个定义呢，就是由历代祖师代代灭灭相传，无情改变，无因为时空的转换，无因为时代改变，无因为历经好坏而改变。伊保持自过去现在甚至到完全保持着伊更加是有的这个本法。所以暂时师傅该以发展波罗蜜多，在咱得到好了的代表上，过去的修行呢，辛苦的过去的这所有这个代表，包括这阵咱修行的所有的这个代表，甚至未来求道要来修行的这个代表，那么伊拢来以发展。以智慧，在咱得到无上的境界，在咱真正得到如实的解法。所以这是一个发展的定义。那么有这个发展定义了呢，咱要安怎透过发展的关系，咱来思考。发展是一个空相，但是空中会咱生活万有。但这空中内底有伊的作用，但是伊却是看袂到。如同咱老祖恁这个前几甲咱讲，这个大道无形，但是伊会当照天地；大道虽然无形，但是伊会当有形之外；大道虽然无名，但是伊会当长养万物。所以老祖在讲无不离之形，长养万物。那么发展之上，也就是如此。伊在咱的每一个项因为真相拢有，但是。咱若无透过修道观念，咱毋知有伊的存在。所以呢，一定爱透过修。所以这个修行呢，叫做悲智双运。叫做悲智双运。福慧相修，咱除了家己修行，像过去修行是讲我修好就好我修好就好我较早修行，过去较早修就是爱啥，出家做回像尼姑，甚至到深山古洞去自修自学自解自行，对不对？但是这阵的修行一定无同。这阵的修行就是讲，过去所有成就佛菩萨的这诸佛菩萨，拢总做完到人间来。所以各位先生，咱唔是看人家己咱只会当来听经闻法，会当来修行，会当来持戒，会当来行持，这拢是咱过去有建下了这些人。咱可能过去是某一个都行落来，可能是过去某一个菩萨落来。咱大家这当中是咧完成咱过去一代之因的这事，所以咱千万莫看家己讲，我就较省，我把会晓洗菜，会晓煮饭尔。但是足多煮饭洗菜经菩萨的介绍，真正足多但是有的禅宗内底记载足多，拢是一堆爆出来你看咱叫做会的大师是一堆爆出来，有无？大家拢去听无做讲经说法，伊拢去查人家讲啥？伊啊化茶经理啦，有无？伊拢无听经文法，但是伊真正就是实际修行，伊真正就是去做代志，所以伊就是去做代志，伊即就是真。意思就是这，咱做实际修行，无管你是你这个诸行工作，甚至也是你办这相关的这个角色的这个人才的，咱若做实际修行，人人该好选择，因为道本来就是平等，甚至这个空气同款，无因为讲哇，你是困到袂当呼吸，天道才能呼吸，是安尼嘛袂嘛？这个空气嘛，袂讲美国人袂当呼吸，台湾人袂当呼吸，嘛袂嘛？这个是平等法，但是这修改是在看你。爱看你家己，所以你一定爱透过修，所以这个经叫做悲智相运，福慧相修。咱现在听这个内底讲，咱会当夫妇同修，妇主同仁，会当牵车带主，会当做事业，会当来经营，会当来修行，了嘛？在过去修行当中，敢有像这是安尼遐尔无咧？你若以历史的这个经验记载来讲，过去修行无是咱是现在。也就是讲，这阵的修行就是爱依照现代的
要，咱一定要支持社会，这叫做两族村，两项拢爱顾着。两项拢爱顾着，先天爱顾着，一定爱顾着。那我后天爱顾着，后天嘛爱顾着。后天若无顾着，你先天顾着；先天若无顾着，后天就咱无好。譬如讲，咱在旧年一个节目里面当中，咱为了咧看经现场看足久，咱就本身是专业去做批评，咱公司不但建设，还有这个画派、有农地、有因都拢有啊。但是因为若是经现场，看这个厝的，甚至咧看到尾啊，咱这个产品，咱去了解这个杨总去看着伊。伊个厝看，咱就听咱点点书，后听春贵兄咱在前几期讲讲，这个是不是当来做咱个即卖这个华人的这个问题？咱这本书甲各位先生讲会使条件应该是够，所以咧，咱就开始去甲讲解一下。甚至做到你咧换年去画派看较潮的迄个厝条件较好，但是看来看去看不了个月，嘛甲对方讲足久的条件讲袂好。讲袂好势，到尾甲杨总这讲到尾拄啊差30万若好势咱就可能就拍起咯。结果咧，伊才甲咱讲可能查某囝是要转来住，互伊考虑到一礼拜。所以伊突然做的当中就一直为着问题，这代你用脑筋我除了我除了看到都能看，当然袂使咱使目标，所以袂使你做指标。就是因为人讲有心栽花花不开，无心插柳无情叶，所以就是讲拄啊好，咱就是朋友较然后就讲伊哩30几路这路在这边，伊听讲咱有要机会的，伊讲我你看卖，咱好就是讲当地甲咱讲有拄啊这个拄啊第三这个先生的仓库的边仔，拄啊好因为甲伊仓库边仔迄个地主，咱有老先生讲吧。所以咱好就是靠到去成功去找咱这个老婆仔，老婆仔恁知影大概咱好是啦，迄个老婆仔。所以呢，你问伊时阵伊讲这个地主产，咱是准讲咱常来讲看卖。结果咱去甲老婆仔言谈当中呢，老婆仔的这个媳妇这个媳妇讲起来甲咱伊袂完足深的。咱今仔日来求到就是老婆仔的后生，就是这个媳妇的先生太晓啦所咱去求到，所以咱甲老婆仔你讲，想要这要做出来个代志伊无来无是你边带无关的，伊讲我30几路经历去看，就丢下这句话。咱我就是讲较侪去看无差一间，所以呢，我就是讲好，要无去看，即马来去看。所以当地无看，我介伊就去伊迄个伊讲这是伊间结果就看当天敲定，讲好一间就好。所以呢，迄个问题在迄个状况当中，就已经决定讲，将来咱一贯都会混的花莲分堂，就是要设定一个你在花莲，甲咱住点拄啊是差不多500块钱，拄啊这30几路边，足好住，前后个路，土地42坪，建成100几坪，好地啊先。拄啊好咱即阵花莲附近把这个建筑来愈多。咱这个负责敢若即马敢若是条件是最低的，伊囡仔过拢爱收起，所以即马这个负责摕去了咱咧以